各位早安，明天孩子开学，趁着最后一天的功夫带孩子在进山滑雪，然后就没时间了，滑雪场也该关了，因为已经四月份了。然后昨天晚上没睡好，不是因为失眠，是因为昨天晚上吃晚餐的时候喝了几口咖啡，早上剩的咖啡，喝完之后就这劲儿就上来了，太浓了，太浓了。我发现四十岁以后吧，这个睡眠质量明显下降，除非特别累。以前上班的时候呢，就是白天特别特别累，精神高度紧张的时候到家就睡。现在可能也是因为太闲了。然后之前有朋友建议我吃点褪黑素，我是拒绝一切的药物或者是其他的治疗，用自己的这个生物钟也好，自己的生活习惯或者是食补去调整自己的这个健康状态。是药三分毒，所以目前我都不太想吃药解决这问题。然后现在准备出发，这一大堆东西都刚刚装好车，一大堆东西刚刚装好。哎呀，天天这个装雪就跟搬家似的。我刚才我这个装滑雪板挂滑雪板的架子这边还剩一个，这块都已经折了，膨胀螺栓都已经烂了，到时候还得重新再买一个再给它装上。游行示威，所以堵成这样了。哦，反对碳税的，看看，大家都在游行啊。看看，啊，大家都在游行。看看。晴空万里啊，今天的滑雪条件特别的好，能见度非常高，也不刮风，温度还挺高。今儿是一个礼拜一，看来大家都不上班，你看停车场爆满，都不上班是吧？哦，对了，忘了，今天是一个假期，今天是一个节假日 ，Good Friday， 所以今天不上班。挺好，我一会儿我得补个觉，我把车帮我媳妇推进去拉进去，然后呢我再补个觉回来，把东西放好，实在是太困了。刚才路上那一段是就是大家抗议碳税的那个游行，然后我一边拍一边喇叭，算是一点点小的支持吧，一点小的表示。好，你就从这个门口直接进滑雪场了。你们俩慢点，慢点滑啊！哎呦，摔死了！你们俩慢点滑啊！注意安全啊，听见了吗？都带手机了吗？这操心。没看见朵朵呀？这儿呢？哎，不是。衣服是一样的，雪板不对，对吧？我还以为是点点呢。下来了。
下来了，这两个小人儿，轻松自如，你看，很享受，很 enjoy。嗨 ，hello。直接排队去了。对，你妈眼神不好，你们都到跟前了，她还在往上看呢。不是，她就说刚刚第一次，我说这俩人衣服一样。啊哈。我说我们刚开始认错了。滑得够溜的呀，两个小人儿。我觉得你厨房放在那边，你们比赛去而已。抓好了，别掉地上了啊。早上的卷饼。早上的卷饼，早上做的鸡蛋卷饼，嗯，哎，特别好吃，特差不用心。蘸一点西红柿酱。嗯，是啊，干嘛要戴墨镜呢？看不清。这个 Kanaski 这个部分的山脉简直是太唯美了。这是从卡尔加里往西一个小时左右能到达的这么一个景点，这四周围以前全是免费，现在全收费了，是在疫情刚刚结束的时候就收费了。 Kanaski 原住民的领地，这块我相信以前全部山顶这块全部都是冰原冰川，那个冰川这个山有多么的壮美啊。他们滑雪场的一部分。漂亮，太漂亮。今天能见度是非常的高。